要不是他在打呼噜，我都以为他挂了。嘿，那二傻子起床了。畜生啊，起床了。那人靠衣服，马靠鞍，狗挂铃铛跑的欢。那祸害人可有两下子了，是吧？就你这张脸，我跟你说，气死画井，难死木匠，鲁班来的他妈都得哭，四面掉线他妈都卡着不出一个嘎来。那挺好，拖鞋就那么给我啃了，我打你我都不解恨，你知道吧？李慧三，你怎么能这么说我呢？你的智力从你脸上就能看得出来，不如王八。哎呀，李来钱，你看着了啊？这你媳妇骂我啊？你能不能管管？哎，你别说，你这脖子一杠的还真挺像王八。嘴巴是奔驰，鼻子是道奇，额头玛莎拉蒂，声浪是拖拉机，整体兰博基尼。这是我们家小老大，没有他不霍霍的东西。看着没，他怕雨伞，他专门吃雨伞。我给你下的，软硬不吃，也不怕打，他也不怕喊，犯错了也不怕吼了，也不躲，有能就打死我，你的腿，哎，你别躲呀，那腿干啥呢？你别躲呀，你霍霍不？你还霍霍不？也不知道怕，也不知道躲，打不怕，骂不怕，你个滚刀肉，你是一个，你就是个滚刀肉啊！是你要的不？我刚换上就来一波是不？是你干的事不？还说你呢，毫无愧疚感，你怎么一点点自责也行吗？哪怕你自责一点都行吗？滚刀肉一个，软硬不吃，面无表情，你咋这么恨呢？快吃吧，吃不吃啊？不吃啊？让你明白人心的险恶，还不吃？再给我上去，再骂骂咧咧的。这次明白人心险恶不险恶了吗？明白了没有？哎呦，太好看了！哇，太可爱了！一个大号，一个小号。哈哈，太好看了！来。太香了，后面那个鸡你那个啥穿帮了啊，好了，看我，拍视频呢，看我，太可爱了，猫突然咬人怎么回事？你肯定是你咬它了，你不咬它它能咬你啊，惹着它了呗。好了，看这小可爱样啊，你瞅瞅，大胖爪子。大宝，你看我捏他的耳朵，真听话，摸嘴巴。来，我录一下你啊，啊，别，痛，放手、啊，我不录了，放手，痛。这家困的，
那趴下就睡呗。那谁扒你眼睛不让你睡觉了？那小眼睛卡嘛卡嘛，随你爹了个我。怎么的？有心事啊？失恋了？我给你讲个故事，你睡觉吧啊。在苍茫的大海上。哎呀，我去你瞎个妈呀！你害我不死是不是？我这心给我吓的，妈这附件给我吓得一蹦蹦疼。